军雷虎小组翱翔天际，施展高难度的飞行特技，在国庆或其他重要场合总是吸睛焦点。国防部和国际电视频道合拍纪录片，揭露雷虎小组不为人知的训练秘辛。片中从美国国家图书馆调出老照片，介绍雷虎小组成军60年来的历史。另一个焦点则记录雷虎小组现阶段进行人员接班，近距离跟拍飞行员在空中和地面的练习和训练。由南向北，六机左同轨。来，我来飞一个。好，谢谢你来。可以，可以。Ready, go。其实我觉得最大的是心理障碍哦。因为你既然这个科目设计出来的话，我们一定有它安全性在，但是你对于低空的感觉，还有你在那个生死一瞬间嘛，在那么低的高度，你可能反应时间不到两三秒，你必须做出正确的选择。这部纪录片从2013年5月到2014年10月，耗时16个月拍摄。接下6号机飞行任务的装备员中校，却在10月间一次训练时，飞机失事殉职。导演表示，当时纪录片已经进入后制阶段，剪辑尺度的拿捏更加谨慎小心。我在拍他最后一次访问的时候，一个礼拜，整整一个礼拜，他就过世了。所以，我在拍的在剪辑的过程中，我会想要，把他这个训练的过程中，比较人性的那一面啊，因为毕竟技术是比较冷的。那人性的那一面，我希望能够呈现出来。其实他不太谈工作上面的事情，对。所以有听说过，可是我不知道拍了这么久。很高兴他有参与，因为至少既有影片，我还可以再听到他的声音。雷虎领队王维珍上校表示，雷虎小组因为装备员失事，2个月来相当沉寂。目前雷虎小组以现有的人数重新安排任务，人力虽然吃紧，不过原有的表演项目都会保留，检讨高难度项目的标准作业程序，更加注意安全。请国人拭目以待明年度的所有表演，也期盼观众借由纪录片了解他们的训练历程，多多为雷虎小组加油。中央社记者洪黄君、王怡文台北报道。